Thy hands have made me and fashioned me. Give me understanding, that I may learn. They that fear thee, let my heart be sound in thy statutes. 詩篇119章73節，你造了我，是你創造了我，求你賜我悟性，好聽從你的命令。願敬畏你的人都因我歡喜，因我盼望你的話語。上主啊，我知道你的法則是公正的，你管教我，因我需要你管教。求你照你對僕人的應許，用你的慈愛安慰我，用你的溫柔仁慈環繞我，好使我活下去。因為喜愛你的訓導，讓蒙陷我的狂傲之徒行修。我卻要專注你的訓命，讓所有敬畏你的，就是曉得你法度的人，都跟我聚在一起。願我遵守你的律法，無可指責，這樣我必不到羞愧。